乡亲大家平安，今仔日是新历的3月初2，旧历的2月初9，礼拜一。有关武汉肺炎，国内出现第一件病院群聚的感染。北部某一间病院有3个护理师甲1个清洁人员确定来患着武汉肺炎，所以疫情指挥中心要求病院提出分仓分流的计划，为病院的入口就开始来做分流。 甲有疑似症状，也则是有旅游史的病患，甲一般的病患来隔开。若这个病院方面，为护理人员到清洁人员，嘛必须爱分做无同的单位来分工。病院内面清洁人员详细摒扫，因为武汉肺炎已经出现北部病院院内感染，连续防治相关单位呼吁各大病院拢爱拟定分仓分流制度。分流的部分。 主要就是按照病人的风险。医院实施分流的第一关，就是要限制所有符合条件的民众，第一站都要来到发烧筛检站进行检测。只要发烧或者呼吸道症状，或者14天内有中国旅游史以及居家隔离检疫的民众，第一时间先到院外发烧站报到，甲一般病患做区隔。 第二关的院内分流，病院特别设置检疫病房，关掉中央空调，每间病房有加装通风设备，阻止院内空气流通。有疑虑的病患必须要单独来报到，有10名医护人员专职轮班，家属甲访客挖到入去。 不能排除他是有武汉新冠肺炎的情形，我们会让他先在检疫病房来做检疫，检疫完了以后，如果是阴性2次排除之后，我们才让他移到一般的病床来住院。 有症状或者是有疑虑的病患，拢有设定的关卡，但是无症状的确诊个案，嘛是防疫的漏洞。我们老早就预料到说，这个病毒因为它的重症比例不是那么高，无症状跟轻症的病人都可能会把病毒传染给别人，很容易出现防疫上的漏洞。国内第24例甲第34例确诊个案，同款拢无症状，甚至伫同一间病院内有时间上的灯塔。到底这感染源头是对倒位来？医师呼吁爱赶紧厘清。